天子带出来，有我在，谁也别想踏进殿内半步。 皇上，您这是为何？身为一国之君，连自己的皇权都守不住，还剩什么天下？皇上，是臣是小，亡国失大呀！爱卿不必再劝，我意已决。敢有苦心之事，你贪生怕死；敢委曲求全之事，你是什么英雄？是非大义面前，岂容杀小孩性子？快走！